我们和其他派别的差异，除了刚刚讲的利己点不同，对不对？还有当然还有很多不同的啦，理论也都不同啊。但是理论因为你们没有学不懂所以我就不介绍理论然后我讲这个它的一些功用功能就这个这个那我们再一项一项来看可以精准分析每间房间的吉凶。塞纳器它不仅可以分析整间阳宅，它还可以精准分析每间房间的吉凶。那其他风水派别它有的就没有办法办到它可能就是像悬空或者是紫白他们就是画一个盘嘛，一个山水盘山跟水，就是坐跟向跟它盖的原因嘛，然后起一个盘，然后看你的九宫怎么样这样子而已啊。那个根本就没有办法像我们这样子，每间房间这样判断所以我去看阳宅就要看很久我至少那个如果是那种什么一层楼的那一种，我大概也要看个1小时。那如果是透天的，我大概都要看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以上。那毕业老师有的就很简单啊，盘这个排一排，就说好或者不好这样子而已。那我们再看好，那可以精准分析过去发生的事情。好，我们塞纳器不仅可以分析过去什么时候发生吉凶甚至可以精准分析发生的事情比如说赚钱、赔钱、官司还有发生何种意外、罹患何种疾病等等啊。这个我简单讲个例子啦这个我记得我这个很久了这个大概我女儿那时候好像才3岁所以这个15年前了15年前那时候我去台南，我那时候住台中嘛，然后因为那天这个我老婆有事情，所以我就带着我女儿还有我的助理3个一起去台南看阳仔那结果那一户人家他是他的儿子跟我联络的找到我的，因为年轻人嘛，因为我的客户都是年轻人比较多，因为看网络结果他的爸爸妈妈他们长辈们他长辈们看到我还带个小孩子去而且我那时候15年前也比较年轻他们就觉得说这个老师是怎样，到底会不会准啊？怎么年轻然后又带个小孩子出来所以我一开始进去的时候跟他们讲，他们都爱听不听除了找我那一个比较尊重我一下比较注意听，其他人都没在听。那当然我当然知道这个情况啦那我就问他说因为我在外面量好了嘛，他那个是坐南向北的，坐南向北的房子好，那我就跟他讲说，你们有没有安神位啊？他说有，在最顶楼。好，那我说好，那我们从神位开始看。就爬到4楼去跟他们到4楼去看他们的神位，因为我知道他坐南向北，如果有安神位的话一定会有一些问题。什么问题？收坎气的问题，坎就是肾脏、膀胱、生殖系统、泌尿系统、耳朵、心血管疾病等等然后甚至会见怪，见到黑影怪就是黑影然后甚至会头晕、昏昏沉沉的等等这个还蛮多的然后我就跟他讲说，我就看嘛，果然他是坐南向北，神位就看出去嘛，我就问他说，你们家人有没有这些现象？结果他爸爸就中听然后他家人其他的女生方面有一个这个坎卦他还有那一种就是那个什么精神方面的疾病结果他里面也有一个姐姐就有精神方面的疾病就很奇怪然后我本来进去没有注意看然后下来的时候从看完神会下来的时候再看那个他姐姐在那个客厅那边一直坐在那边，从我看完，他都一直坐在那边，然后就是人就是很奇怪的那个，也不跟你讲话然后就是很奇怪的一直坐在那边那后来我才知道说他就是有那个神志方面的疾病了还有他们家里的人有的那个什么卵巢啦还是哪里反正就是生殖系统、泌尿系统蛮多人都有问题的。然后他爸爸也是中天
哦，然后讲完之后，哦，他们家人就相信了，那个态度哈，可以说是180度转变。哦，那这个就是我可以根据他的神位或者他的床位，我来精准分析说他们发生了什么事情罹患何种疾病嘛，对不对？你这样子讲出来，他就相信你了那如果你带个什么小孩子或带什么去，他也都相信那其他风水派别他就没有办法办到这一点再来塞纳契派，它不仅可以分析过去，它也可以分析将来会发生什么事情甚至可以分析到比较细的地方赚钱赔钱官司发生何种意外罹患何种疾病你过去的就知道，将来的他住的越久就越严重当然是可以知道了再来三元纳气派可以分析宅中每个人的吉凶甚至可以精准分析每个人发生的事情就看他的房间就知道了，看他的床在哪边然后说的外气内气就可以知道了好，再来这个三元纳气我们大部分的修改工程都只是移床位，或是教他开哪扇窗户关哪扇窗户这样子而已。这个我记得我20几年来的职业经验我只有叫一个人他把他的大门改掉而且他那个也是那种铝门那一种而已，花了1、2万块而已。其他我没有几乎没有在叫他敲敲打打的了很少大概95%以上都不用但是别派的话通常都要叫你敲敲打打造成很大的不便但是这个我有时候觉得人就很奇怪你没有你叫他没有叫他这样敲敲打打，他就觉得你好像比较没有用，然后别人教敲敲打打，他就觉得他比较厉害这个就是一种人的通病就像比如说我去香港看一个人的阳宅那个是中时电子报主编哦，他介绍的，他介绍我去看他妹妹的，然后他好像他妹妹又介绍我看他的朋友的然后那个是他好像是他妹妹的朋友还是怎样，有点忘记了就是我去帮他家，然后调好了，然后他就随口就跟我讲说，哎，那不用再布个什么阵吗？布个什么阵？布阵，因为他们香港就很流行布什么阵布什么桃花阵，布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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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五鬼运财阵或什么阵这样子那个老实讲那个作用很小了几乎没什么用我只要用塞纳气调过之后，也不用布什么阵，自然而然就会好哦。好，再来我们三元纳气派也从来不会推销任何的风水器具像什么像刚刚那个例子讲的有没有林焕生那个例子讲的他不是之前的老师叫他挂什么貔貅，挂什么山水图摆什么招财猫之类的，那些都没有用了那我用来调整房屋磁场的物品都是随处可买平价的花草盆栽而已。一般我会叫人家在财位摆个黄金葛，然后在厕所里面摆个绿色的盆栽就这样子而已。然后如果是要求桃花的，我会在他的桃花位叫他摆一个那种鲜花，就这样子而已那个都是你去随便去买都有了那个也不是跟我买的然后这个别派的的老师本身他有的就会换卖或者是经销商跟经销商合作，然后假称有开光加持以数百倍的利润强迫卖给屋主就像我的客户有好几个就是那个一个常上电视的然后就是不要把他名字讲出来了，一个就是讲话比较搞笑的那个老师，客户在桃园然后他请那个看过然后我问他说，你请他看过，为什么还要再找我？然后他就说，就是没有用然后他叫我买一堆东西我就问他详情他说请他看的话不贵，才1万2而已那时候比我便宜那时候我记得我好像是台北好像是大概是2万多，2万2800的样子，还是1万6800，我有点忘记了应该是2万2800了那时候价钱那个詹老师看的话1万2而已。问题是
他会叫他买一些壶，比如说什么门冲到楼梯，哦，楼梯冲厕所，什么什么，他就叫他四处挂一些图。他说这些图买一买要20几万，所以他觉得怪怪的，所以就来找我。那当然，我看过之后，应该它效果就好，因为我们后来没有跟他联络了再来，我们塞纳气派我们不用看屋内人的八字，也能够精准断出每一个人的吉凶。那其他老师往往无法从阳宅来断吉凶，因此需要从八字来分析有的老师会从面相来看，这些都是因为没有能力从阳宅来断才会出此下策。这个其实这道理很简单的。我问你如果说假设今天有一对新婚夫妇来找你看阳宅，然后你还需要看他们的八字来分析，来调阳宅，那以后如果他们生出一个新生儿，你又不知道他的八字是怎么样，对不对？你怎么知道他八字怎么样？那你怎么办？那新生儿我就没办法规划，因为你已经先调好了对不对？你房姐选的先调好了如果需要八字的话，那我们不用我们不管什么八字，我们调好之后住进去，不管什么八字住进去都会好。这个也是我们跟别派的一个很大差别好，那再来这个第6点这个是我们塞纳系派风水跟蒋大红的关系这个蒋大红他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风水老师、风水大师他比较近代的他跟那个跟赖布衣还有像杨旧品他们年代差比较远。他蒋大红是属于1616年那时候的人，他是属于明朝的人好，然后他的作品有这么多有地理辩证字字经、水龙经这么多你自己看。那我要讲的是这样子因为蒋大红他早期他也是学悬空的，所以像他地理辩证，他这个就是在讲悬空的但是后来他就不用悬空了。后来你发现他从字字经以后，每本书讲的都跟三元纳气或多或少都有关系比如说《字字经》里面的第14篇纳气吉凶，就讲到三元纳气的理论那天元五歌的第4歌阳宅篇，整篇讲的都是三元纳气的理论。还有像天元、余义、归后路、古镜歌、阳宅得一路阳宅得一路又叫做阳宅天元户这些也都是里面讲的内容跟三元纳气都有关。然后阳宅指南甚至整本都在讲三元纳气还有阳宅三格变，还有这个地理辩证补益地理辩证本来没有对不对？就这一本，它本来讲的没有三元纳气，但是你看他晚年在做地理辩证补益他就有了，他就在地理辩证加上天元五格。那天元五格里面第4歌就是阳宅篇就是跟塞纳气有关的。所以你看他又在自己以前没有塞纳气的书，他觉得那个这样子就不对嘛，所以又把它补上跟塞纳气有关的然后象地子迷这一本里面它很多东西的里面也有天元歌4章就是阳宅篇，所以都有除了第一本地理辩证没有之外，其他都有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第7点，这个是大陆前5大都市，那我们来利用这个大陆的前5大都市看它有没有符合我们三元纳气的风水规则那这5个这不是现在的这个大概是可能是2020年，因为这个是我在录那个零基础8小时学三元纳气那时候的资料了，因为我没有再去找不过差不多了，好像只有重庆跟天津这两个有换掉，就是把重庆换成天津这样子而已其他4个都一样首先我们要知道一下我们那个三元纳气的理论我们三元纳气它分成上元跟下元，然后上元有1、2、3、4，下元是6、7、8、9，然后中元只有一个5，中元它就有5运然后这边这个是上面我们写这个是气下面就是水，这个气它包括山
啊。那上元的时候，这个是最简单的理论了哈。上元的时候就是要收1、2、3、4的气，啊，那下元的话就要收6、7、8、9的气。那上元要收6、7、8、9的水，哦，然后1、2、3、4的水，下元收1、2、3、4的水。哦，那这个五，这个我们上课会讲了哈，这边就不做解释了哈，因为等一下用不到哈。好，它那个1、2、3、4、6、7、8、9是什么？这个就是后天八卦的方位。我们后天八卦不是一坎、二坤、三震、四巽、五黄，然后六乾、七兑、八艮、九离嘛。哦，那这边是北啊，对不对？这边是南，这边是东，这边是西，所以这边东北，这边东南，这边西南，这边西北啊，对不对？所以也就是说，我在上元的时候，我要收坎，这是北啊，二是西南啊，西南，然后三是东，四是东南，我要收这四个方向的气，对不对？然后下元的时候，我要收西北，还有西、东北，还有南。下元的时候，我要收这四个气，目前是下元了哈。现在是2023年嘛哈，所以现在目前哈还在八运这边啊，等到明年2024年就九运了哈。然后这八运九运都是属于下元，6、7、8、9都属于下元，所以我们目前的元运就是要收6、7、8、9的气，然后收1、2、3、4的水哦，我这个水用蓝色的哈。所以我们先看下元这边就好了啊，下元因为目前下元嘛，要收一的北啊，北方的水，还有西南的水，还有东边的水，还有东南的水啊。目前啊，这个要记得哈，这边我们目前是下元运这边啊，所以你要看水有没有在北边、西南边、东边、东南边啊，然后气有没有从西北、西、东北、南这边来啊。当然它还有分会大花，还有保平安的气的哈。这个我们上课都会讲得很仔细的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哈。好，这个是上海哈，第一个是上海嘛，啊，上海在这边，对不对？这边上海这里哈，好，那你看你就把这里哈，这是上海的位置了哈，这边啊这边，然后你看到哈，这地图上面是北边嘛，哦，所以这边是东边，这边是东南，这边是南，这边是西南，这边是西，这是西北，哦，这个北，然后这边是东北，啊，那你看它的水在哪里？上海它的水都是在东边跟东南最多，对不对？你看这东边，对不对？整个都是大海嘛，然后东南，那就不就符合我们上元运有没有？这边就讲到啊，上元或下元啊，下元啊要收东跟东南，对不对？还有北跟西南，那北跟西南它没有啊，它东跟东南啊。那你会说它南边也是水，对不对？哦，但南边它的水比较小了，哦，然后比较远，哦，这陆地哈，因为水不能离太远，水离太远就没有作用，哦，然后北边这边也有水，但是没那么多，哦，但是蛮近的，北边这个水，哦，所以你看它的北，等于说一，哦，还有三，还有四，除了西南没有水，其他都是水，对不对？哦，所以这个就很符合三元纳气的理论啊。好，再来，再来是北京哈，北京像这个它其实也是
东边跟你看啊，它也是这北京哈、它也是东边跟东南有很多水，但是因为它其实离水很远，所以我们也不用太牵强。有的老师他就会把它论说，它东边跟东南有水但是我没有这么牵强的那它为什么可以好？那个北京在这边这个点这边你可以看它这上面这个颜色就比较深的地方，这个有没有？这个就是山然后这边这样子，它山势是这样子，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北边，你用这张图来了你可以看它北边这边它的山形是这样子走的嘛你可以看到北边这边是北边然后这边是西北，这边是西嘛，这边西南，你可以看到这边都是山然后这边南边这边很空旷，所以它的空缺处是从南边这边过来，所以它收南边的气很强因为北边都挡住，这个就是所谓的教心呐、因为你看它的北边的这山很近啊，有没有？它的南边的气这样子过来，有没有？然后遇到北边的气可以回转过来，这个就是所谓的教心。这个比较深入一点你可能没有学过，你听不懂。这如果是我学员应该都知道这个道理所以北京它所以会好，就是因为它收了离气你看这个气要收久收了离气，而且是教心的气，这很强它这样子过来，然后遇到山又返回来所以它离气很强那第三个广州啊，广州在这边，那广州你来看从这张图看不大出来了你用这个图，你就可以知道说，你看它东南这边也是水很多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东南你看这边这个都是水，然后就流进来这很多都是水，所以广州它东南也有很多水，对不对那水要收，我们刚讲过了嘛，北、西南、东南所以广州会好，也是因为它东南有水。但是还有其他原因我们这是讲最主要原因好，再来深圳深圳它是8运才好起来的嘛。那你看深圳很明显深圳在这边你看这个图，深圳它是西南有水嘛这边西南这个地方对不对？这个地方有水所以它八运这个如果学过的阳仔都知道了，为什么西南有水是八运八运就是在2004年到2024年这20年最好那你看这个深圳这20年，它的房价飙涨多少倍好，那这个再来是第五个是天津天津在这边这个明显就不用再画，天津它也是东边有水这里就自己有兴趣的自己画一画它也是东边有水，对不对？所以都符合我们塞纳契的理论好，再来第8点这个很多学员尤其是我南半球的一些学员或客户澳洲的或者是纽西兰他们那边都会问说，这个三元纳气能不能在南半球使用当然可以，我们三元纳气不管你南半球、北半球皆适用我们三元纳气派风水并非仅仅关注地理位置，更重要的是宇宙间能量的传输这种能量共振传输，让三元纳气派风水可以适用于任何地方，无论是北半球或南半球你能量传输，你不可能说我到南半球就没有了，对不对？你的那个手机或者是收音机在南半球的原理也是一样但是别派的话，他们就不是这样子的所以才会有那么多客户那么多学员来问我这个问题因为像悬空的话，它的盘就不是这样排的，它南半球、北半球都不一样的。那个我上课也有讲过我们不只说
在全世界任何地形都可以，我们任何一种建筑物的形状都可以。啊，我们不一定要这样四四方方，你要圆的、三角形、不规则形，哦，不管你什么形，不管你什么建筑物，我们都有办法，哦，都有办法量出它的纳气。哦，那有的就没有啊，有的学悬空的，他搞不清楚坐向，他就没办法排那个盘出来。哦，所以很多学员都问我说啊，这坐向怎么看？我说其实我们上一纳气的坐向哈、不是很重要，我们只要知道说它的相对位置就可以了。我们只要知道说，比如说这个不规则型的哦，你不知道说它坐向怎么看，但是我们只要知道说哦这边是什么位置，什么方位，比如说这边是北方5度，那就可以了。我们根本就不用管它坐向是什么，那我们只要知道相对位置，我们进去就可以量了。哦，所以我们可以任何地形、任何建物，我们都有办法量出来它的吉凶。啊、好，那就讲到这边然后这个是我的联络资讯有问题的话哦可以跟我联络那我们就讲到这边